介绍 NHK 大阪电视台。这栋建建筑物是坐落在清世纪的南波宫古迹的一角，大楼内部拥有最先进的播放设备 NHK， 使用了数码高清晰的设备。你还可以在一楼参加演播节目，亲身体验现场演播的乐趣哦，这是很有价值的机会，请不要错过这个难得的机会。今后请大家密切关注 NHK 大阪电视台，谢谢各位，再见。